今天上海队这边的首发阵容，二传徐小婷、接应王英迪，在主攻位置上呢，还是启用了钟慧和他们的外援布里西奥。副攻位置上薛逸之和高毅。最后防守队员依旧是他们的老将王维一。无功过往，江苏队的反击，打了一个跑动进攻，吴梦杰在四号位把球打中。而江苏队这边的阵容二传依旧是刁琳宇接应龚翔宇，在主攻位置上是吴梦杰，今天搭档的主攻是唐鑫，副攻位置上杨佳和万子月。吴梦杰的发球，哦，这个发球直接得分。江苏队的今天的开局还是非常不错。连续的发球质量还是非常高。这个球四号位布里西奥是打了一个调整功，打到拦网手之后落在了场心儿。上海光明 U 杯女排，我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连续三个赛季只引进了一名外援，那这名外援呢就是来自墨西哥的布里西奥。在二号位高点打长线，斜线的一次进攻打成了。上海队的战术攻被江苏队有效的防起，我们看一下上海队的反击，给到二号位王英迪，这个球拐了一个直线。王英迪这名小将经过了几个赛季的历练啊，现在也是在上海队作为主力接应在出现在场上。唐鑫的进攻，上海队直接防回，反击中组织复攻。我们看这边徐小婷的防守跟的还是很紧，比较近网的情况下，这个球王英迪在网口拐弯打了一个小斜线。发球的是上海队的副攻薛逸之，轻拍，二号位龚翔宇还是造成打手出界。是王英迪在二号位下球，
一传直接过网，网口探头的机会，钟慧是把这个球把握住了。江苏队这边是万子月打了一个背飞，上海队这边也是到位的情况下，高毅这一点回敬了一个背飞的得分。钟慧的大力跳发，是高毅啊，这个球虽然没有完全的配上打到指尖儿啊，但是落在前区还是很难防。6-8落后的情况下，江苏队是请求了本局的第一次暂停。还是利用高毅在前排的这个高度啊，打背飞，这个球又打成了。终于是利用吴梦洁这一点四号位的进攻。出现了失误，双方各出现了一次发球的失误。
吴梦洁的发球还是很有针对性啊。龚翔宇的这次进攻点依旧是非常的高啊，面对一对一的拦网，这打得也是非常的清楚。这次复工的进攻过网点有点低，处理一下，看一下，防守冲网了，第二次的 PK 没有能够接起来。又是给了上一队一个探头的机会，依旧是钟慧，在前排把握机会的能力还是非常不错的。
江苏队这边也是进行了换人的调整啊，现在落后的比分还是比较多，换上了周叶彤。刚刚江苏队这边是把龚翔宇换下了，换上了周叶彤。所以因为龚翔宇是场上队长，所以在场上队长被换下之后要另外指定一名场上队长啊。周叶彤一上来之后就拿分啊，看来在场下的热身还是非常的充分的，包括刁琳宇对他的信任感还是非常强的，一上来马上就给。吴涵来发球，战队一传不错，给后二。我们看一下这个球，应该是出现了失误。后二的进攻打在了界外。非凡这个球的取位是非常不错的哦，这个球再往前，吴梦洁又是拐了一个直线。这个球的难度在于比较球其实比较短的这个情况下啊，拐了一个直线，从篮网手的这个手侧外侧把这球打过来。因为球比较集中，我们知道篮网队员的取位都会向里去多来一步啊，根据球的这个位置去取位，不可能说球集中了，那我还是卡着胳肢杆这样去拦，是不可能的。那所以在这样向里取位的时候呢，直线这边一定是有空当，但是我们说像比较集中的球，拐到直线去，其实也是有一定的难度的。前区高毅垫了一下，给到垫条到四号位只能是打调整球，但是周毅这个球还是很开网的一个球啊，还是非常果断的下手，造成了打手出界。一传比较开网，给到四号位打调整攻。上海队这边也是调整攻，两边都是在强攻去突破，防守都有起球啊。就这一版进攻，应该又是周叶彤二号位的进攻力量非常大。周叶彤他的攻击力也是非常强的。这一个小斜线啊，其实也是展现了布里西奥的个人能力。其实这个球还是有一点开网的，我们知道开网球想要打到小斜线啊，还是需要非常强的能力去支撑的，包括网口的这个高度。海队这边也是换上了黄新月，包括张玉倩。上场之后，这个球发的质量还是很高，球给的有一些扎网，孟杰这个球在处理的时候
被对方拦回来。王新月继续来发球，追直线的前排主攻。布里西奥的网口拦网之后的反应很快啊，刚刚这个球其实打的也是非常的勉强啊，因为这个球很开往向后去跨一步来打这次进攻，失去了过网点之后，这个球是被江苏队是拦到了界内。16号下5号下6号上，刚才的两点换三点又重新换回来。刁比宇和龚翔宇重新回到场上。刚刚这几个轮次其实周叶彤来到场上之后，他的进攻端我觉得表现的还是非常不错的，起到了这个效果。杨佳在前排打了一个短平，这个球是打了一个长线落在了后场区域。布里西奥的这次进攻我们看一下是非常明确的，自己也是非常明确的示意是有打手啊，因为他的意图应该是很明显，就是想要造打手出界。上海队提出挑战，挑战内容为求助对方拦网队员。挑战成功，这个球确实是打到了拦网手。传不错，这个球下手速度真快呀，自己垫一传到位之后，这个球是打了一个战术背后的一个短球。一传一般，只能过渡一般，看一下江苏队能否再挽救局点。还是龚翔宇，这几个球打的下手果断，思路非常的清晰。
判断准确哦，第二个连续的给抢速度，这一支拿下了本局的最后一分，这样的话25-20，上海队今天在主场接下一城。那我们也是稍事休息，稍后再来一起关注双方的第二局比赛。下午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2023-2024赛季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第一阶段第七轮，由上海光明优贝女排对阵江苏中天钢铁女排的比赛。现在双方正在进行的是第二局的较量，第一局呢，上海队以25-20先下一城。这边一传啊，又是有一点不稳定，给到了上海队网口上的机会。发球啊，造成了江苏队两次
一传直接顶到了网口。龚翔宇在二后卫下球，帮助江苏队拿下了第二局的第一分。那这场比赛呢，也是有非常多的看点啊，包括在 B 组中此前的六轮较量，联赛的较量呢，这两支球队是保持全胜的，都是6胜0负，积了18分，包括每场比赛都是全取3分，所以这场比赛的胜负在各位球迷朋友看来，包括两队之间啊，也是显得非常的重要。也为大家介绍一下这两支队伍在此前的六轮比赛中的战绩吧。上海光明优贝女排，联赛的首轮是3-0战胜了江西上饶奥飞女排，3-1战胜了浙江西塘姚庄女排，3-1战胜深圳中赛龙华女排，3-0战胜了云南滇池学院，3-0战胜广东台山合力女排，第六轮是3-1战胜了辽宁东港草莓女排。连续的在网口去进攻，而江苏中天钢铁女排这边在此前的六轮也是全取了18分啊，6战全胜，拿到了18分的积分，分别是首轮3-1战胜了广东，第二轮3-0战胜江西，3-0战胜云南，3-0战胜浙江，第五轮3-1战胜了辽宁，第六轮3-1战胜了深圳。江苏队取得第1次暂停。2-6的开局。不太理想，江苏队晒荣指导这边请求了第二局的第一次暂停。第一局的开局开局部分呢，其实江苏队的表现要更好一些，就是在这场比赛刚开局的时候进入状态其实更快一点，那在后面局中段的时候是被上海队反超了比分，然后并且被上海队把这个比分的优势慢慢的拉开，把这个优势保持到了局末。那但是第二局我们看到上场之后啊，上海队这边确实打得要更放松一些啊，毕竟今天是在主场，而且第一局赢下来了之后，第二局开局之后显得明显比第一局要更加的放松，更加的松弛。一传开网还是给到龚翔宇，这个球龚翔宇的经验也是非常的丰富，一传比较开网，二传给到他这边，刚刚的球其实也是有一点倒，所以他在空中自己也是有一个调整，腰腹力量非常的好啊，然后处理了一下，没有去硬打这个球。这个背飞其实配的一般，但是高毅还是利用他网口的这个高度，我们看一下，去快抹一个吊球，速度很快。李西奥四号位拐了一个直线，线路打得非常的清晰。李西奥能够连续3年来到上海女排，并且是作为唯一的一个外援加盟上海光明优贝女排，其实也是体现了他跟这支队伍整体的融合配合是非常的令队伍满意的。包括他自己能够连续3年来，其实跟说明跟队伍之间的磨合，他自己这边也是很满意啊。
我们通过他这三年联赛的表现，其实他个人的能力这块，包括对咱们中国台球超级联赛的适应程度来看，也是渐入佳境，可以说状态越来越好。哎，这个球到手球啊，有点可惜。刚才其实是有效的拦网。发球出现失误，江苏队这边后排的判断还是非常准确。一传一扳，给到二号位王银迪。顾湘雨的进攻，反击啊，还是徐小婷的这个组织思路也是非常明确啊，本迪是尽量的用复攻去加速，去来这个寻求突破。其实这一直以来也是上海队的一个打法的一个传统，反击中复攻，中间复攻的球利用的是非常的多。有效的拦防，在网口还是连续的去攻击呀、啊。在刚刚到局中段，江苏队的两次暂停已经用光了。确实第二局来到第二局之后，这个分差拉开的有一些太快，而且也太早。暂停回来之后，比利西奥的发球出现了失误，这个暂停还是打断了一下他的这个发球节奏。这边中会是打了一个跑动进攻，交回了短球。这个球又是杨佳在三号位打了一个短平，
防起了高翼的背快的进攻啊。布里西奥的后三进攻弹网之后是落在了防守人的前区。球员有一些攻守他是能够特别的显眼，比如说他的攻击性非常的强，就是啊进攻力量你会觉得他很大，然后一锤定音的那种球很多，但是他不属于这种，但是他的技巧确实是非常的好。上场之后啊，跟第一局一样，又是孙燕马上给了他一个进攻。给他的球一定像这种队员一定是应高不矮，就高了他可以去想办法去处理，去抓去抹去掉。这个球是拐了一个直线，停拍一个打点。上海队组合换人，11号下18号下。上海队，光明优队。刚才上海队是短暂的用了一个。两点换三点啊，刚刚上的是欧阳希希和江静，现在我们看到应该是王荫迪和徐小婷重新回到场上了。看一下这次进攻，上海队应该是要挑战这个球的落点。
还是一传冲网啊。这一局江苏队的一传顶到网口，给上海队的探头拿分的机会至少应该是有三分了。现在上海队在第二局的比分已经上到了20，确实江苏队在这一局啊是非常的困难。勇敢的拼搏同样是胜利的象征，我们再次给予两队所有队员一次掌声，掌声可以吗？刚刚又是周叶彤在二后卫的战术进攻得分。看一下这个时候二传又转到了前排啊，周叶彤转到后排，但是主教练这边是没有对阵容进行调整。绿校的这一次进攻拐弯没有打到拦网手，是直接打在了界外。布里希奥大力跳花呀，速度很快。就是造成了江苏队的一传直接失误，这个时候江苏队要换上一名保障更好的队员了，换上了吴涵，换下了唐鑫。界内，江苏队这一局一传啊，确实出现了不小的问题。其实我们说发和接发是比赛的生命线，对于任何一支队伍来说都是一样的。所以一旦这个发接环节出现波动啊，其实对整个队伍的其他的环节的技术发挥也都是会有一些影响的。又是反击，这边王英迪也是打了一个小斜线。这个球，王英迪也是赶紧跟孙燕示意了一下。24-13，上海队这一局领先的分数还是非常大的。杰在四号位，这个球造成打手出界。其实像刚刚这种进攻啊，是给到四号位，因为球非常偏二号位这边，给到四号位是非常暴露的这种强攻了。一传一扳，后排防守起球。再给四号位吴涵，这个球保护还有，打了一个前，这个打了一个前错呀，薛逸之助攻自己脚下的这个速度啊也是非常快，自己的一个战术的掩护，一个错位。这样的话，上海队是又赢下了第二局，双方的大比分变成了2-0。那我们还是稍事休息，稍后再来关注双方的第三局比赛。
您现在收看到的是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带来的2023至2024赛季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第一阶段第七轮，由上海光明优贝女排对阵江苏中天钢铁女排的比赛。现在双方比赛来到了第三局，前两局是上海队获胜。这个包围圈都会收紧，所以后场区域呢，基本上不太会留人。王英迪二号位的进攻。球的落点打得非常深啊，今天在主场，感觉上海队这边确实场上队员们打得非常的松弛。李霄的大力跳发出现了失误，杨佳的发球，球有点扎网，王英迪这个球没有能够处理好。面对一对一的拦网，造成打手出界。转直线，防掉球有准备啊！再给王英迪。龚翔宇把这球防起，后三吴梦洁的进攻，钟慧这个球垫条给到四号位，有一点集中啊，拐弯造成了打手出界。点条给到龚翔宇，后二来打，又是钟慧在四号位打手出界。
防守好球，送回吴涵吊一下，防吊这个球防吊，王一迪跟上了啊，但是起球的质量不太好，给了江苏队探头的机会，也是由吴涵把这个球把握住。一传到位，又是高一的贝飞有效的拦防，王梦洁四号位非常高点的进攻，防守好球啊！刚刚这个防守起球之后，我们看一下这个球，界外，江苏队要提出挑战。过去的几分球，我觉得双方的拦防都是发挥的非常不错，防守的起球，起球率也很高。这个球的落点真的可以算是一个世界最长线了，压在这个底角，而且还是线的外侧。前一个虽然失误了，但是这个球又是拐了一个直线，下手还是非常的坚决。但是它的落点是在两个防守人的结合部，杨佳和吴梦洁的搭档拦网。
支其实它的特点就是下手的这个速度。可以看他进攻的时候，他小臂的这个挥臂的速率是非常快的。看一下布里西奥这边，可能是脖子是不是晃了一下，还是什么情况啊？所以上海队也是在这个时候请求了一次暂停。短暂的暂停之后，我们看到布里西奥还是重新回到了场上。龚翔宇，二号位一个抖腕。其实球有一点短啊，给的脚下去找球，这个适应球的速度还是非常快。上海队这边也是在到位的情况下，利用二号位接应来拿分，王英迪。吊球，再给吴涵，自己保护一下。球，起球的质量不太高。双方打到目前为止啊，局中段一直比分咬的还是比较紧。江苏队在这个时候其实还是，要稳定一攻啊，稳定住一攻，至少比分不会被拉开。还是龚翔宇在二号位去拿分。龚翔宇在江苏队他这一点的发挥是非常稳定的。反击中，吴涵四号位小斜线进攻得分。这个球高毅是打了一个背快，因为前面一直打背飞打的比较多啊，也是有一个战术上的变化，等于把这一点蓝背后的主攻我先拉出去，然后再打回来，效果就会比较好。是中会反击中的斜线进攻得分。今天上海队这边整体二号位这一侧的防守还是
做得非常不错的。不管是防一些吊球，还是这个强攻，起球的这个成功率还是很高。保护起来，垫条给二号位。这个球其实王迪很难去处理啊，单脚起跳调整了一下，但是这边江苏队的拦网是一个破坏性的拦网，拦到了界外。刚刚其实10-12落后的情况下是连得两分追成了12-0，但是我们看到马上上海队这边又连得三分，在这个情况下上海荣指导也是赶紧的请求了暂停。保护起来，再次给到后二，这个球的落点进内球。暂停之后，江苏队的一攻还是没有能够打过。其实之前其实我也提到过，暂停回来之后，如果在被动的情况下，暂停回到场上之后的这个一攻真的是非常非常重要。其实也是两个队员在接应这个球的时候有一点互相的干扰。三位的球换人，16号下、15号上、6号下、5号上。江苏队在卡伦的情况下又是2点换3点，这个路次已经5分了。很不错，还是一上来就给周跃彤，但是经过了两局啊，来到第三局，上海队这边也是有所准备了，又是在空中撑了一下，然后造成打手这个出界，这个球终会在进攻的时候有一点节奏上的变化，有一个滞空。我们看这一阵子江苏队的一传其实还是非常稳定的，来回再组织给四号位吴涵，带队防起再给四号位，又是这一球又是造成了打手出界。其实我们看中辉的进攻，它更多的就是一些打手出界啊，利用手腕的一些变化，包括这个撑一下挽下手，然后看到了这个线路就抢一下，所以像这种队员腰腹能力比较出色啊，他有能够有滞空，像这种队员在拦网的时候一定要慢跳晚一点给手。结束。
硬条还是给到二后卫，球防出界外的距离也是很远，终于是利用四号位的进攻得分度过了这一轮。给到高毅，一个高的背飞，找到了一号位的对角。杰在四号位拐弯打一个直线，吴梦杰这个球进攻点非常高啊，也是一个超手的直线进攻。往前的准备还是非常充分，看一下这个球落在了界内，朱叶彤，江苏队这个时候还是在努力的追赶比分，上的一传到位，还是给到高毅。高毅今天这一点的得分能力也是很强，效率非常的高。高毅在后排，上海队这边又是换上了二传江靖来替换他发球。这个球发球的目的应该是追前排的主攻，也是追求过往的这个过往点，想要压得平一点，然后出现了失误。一传到位，薛逸之的背快。杰在四号位的进攻得分，上海队一传不错，我们看到这个是二三号位两个队员的跑动，保护起来，所有人的保护跟的还是很积极啊。球表扎布里肖处理一下，带给二号位王英迪，又是一个斜线的得分。这个球其实也是给了有点扎网。一传到位，副攻掩护之下转移到四号位，就是反击中中会在四号位得分。其实相较之下，江苏队今天主攻这边火力啊还是稍微欠缺了一些啊。吴梦
穆杰在前排的时候，他的拿分能力还是比较强，但是，另外一名主攻转到前排，今天不管是前面唐鑫在场上，还是吴涵换到场上来，这一点的进攻确实显得火力有点不太足。周叶彤后二的进攻造成了打手出界。上来高明优贝在本场比赛中是现在目前手握六个赛点。一传还不错，来给福工吊一下，也是选择了一个吊球。王英迪这个球也是被万子月是拦在了界内。给到四号位钟慧，这样的话25-19，上海光明优贝女排又赢下了第三局，那从而以3-0的比分在主场战胜了江苏中天钢铁女排。那目前，前七轮的比赛呀，上海光明优贝女排是拿到了21分。确实，今天这场比赛上海队的发挥非常的出色。而江苏队这边呢，其实还是，特别是在第二局起伏还是比较大，从一传环节出现的问题对整个队伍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那今天坐镇主场，上海队还是体现了他们的优势啊。那这场比赛呢，也为大家转播到这里，三局的比分分别是25-20、25-14和25-19。那感谢各位的收看，也欢迎各位继续通过咪咕视频收看本届中国排球超级联赛的更多精彩赛事。这场比赛就为大家转播到这里，我是本场比赛的解说评论张哥，感谢您的收看，各位观众朋友们再见。